大风天千万不要玩这个，否则你会付出惨痛代价。飞得太高了，怎么没看到飞机掉落？我的飞机居然不见了！不会是把飞机砸到雪里了吧 ？Oh no！ 让我滚个雪球，看看能不能把飞机找到。刚开始滚还挺轻松的，但是雪球越滚越大，感觉这个雪球有100多斤了，真是越来越难估了了。哎呦我去！现在这个雪球子肯定有200多斤，比我都沉了，太沉了，只能滚那么大了。Oh no！ 我的飞机就有可能在雪球里，但是这个雪球挺硬啊，用脚怎么踹都踹不碎，只能使出我的秘密武器了——发财炮，把它塞到雪球子里，看看它的威力如何。它的威力只能炸一层雪，这回我再用一个威力更大一点的二踢脚试一试，再把二踢脚的整个身体都砸入雪球里，更充分的发挥它的威力。这个雪球一下被炸得稀巴烂，但是我还没发现我的飞机呀，老铁们，我的飞机飞哪里去了？